三哥，小五啊，隆重介绍一下吧。江寒生，海州政法大学的教授。你好，张伟。你好。三哥是在省厅信息处的，你之前没见过吗？江教授对省厅比较熟，很久没去过了。我也是刚调过去不久。哎呀呀呀！坐，来，坐吧。坐下来唠。你被你们搞得像那个机关单位座谈会儿。快，坐。先坐。三哥啊，看你穿的，跟个老干部似的，你不知道我处啊？就你事儿多。三哥，我就知道你要穿这个。习惯了。哎，小五，叔叔阿姨怎么样？挺好的吧？挺好的。我这儿也好久没见他们了。这样，我难得回来一回，明天去家里一起去看看他。行。这回行了吧？这就对了嘛，在我这儿啊，别装。哎，爷爷，就跟家里看的差不多了，这个调料您看，你觉得需要的吗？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再我来瓶啤酒吧。哎，2箱。哎呀，怎么想谁能喝2箱就行了，他不喝。他是不喝酒啊，还是不跟我们喝酒啊？我开车。好，那小五你陪我们喝，要不整点白的？啤的就行。行吧，3大啤酒。哎，好嘞。哎，高温消毒过的，你放心食用吧。怎么样，小五？4个这地方还成吗？挺好的呀，终于看你干点正经事儿了啊。行，现在呀，轮到他来教育我来了。想当年，我还以为我俩是革命战友，同为学长啊，结伴而行。谁知道你啊，说抛弃就抛弃，转头就考那个什么，那个荆州警大去了。谁要和你一起当学渣呀？那会儿我是上补习班，我不是拉着你一块儿吗？是不是你自己不愿意去的？非得跟着女孩后面跑，你怎么还怪我呢？韩生，你知道吗？宝儿他可坏了，老叫我撒谎，跟他家里人说他在外面补习，其实呢，跟人家小姑娘在外面玩呢，对不对，三哥？记得，我都给他打过掩护。还是三哥嘴严啊，比你靠谱多了。我哪儿不靠谱了？我帮你背的锅还少吗？我爸妈因为你揍我多少回？快拉倒吧！那时候，大哥护着你，二哥保着你，老周头什么时候打到过你啊？哎，行，都多少年的事了，还记着？行，赶紧吃吧，开了。我都记着。那年我妈拿那个扫把，给我从街口打到街尾，我脑袋本来就大，第2天大一圈，我那个初恋女友啊，转头就给我甩了，我那个小心脏啊，别提了。就赖他啊，他给我说漏的。你哪来的初恋？你不是个个都是初恋吗？是。要说专情啊，我指定比不过你跟蒋成。哎，你看，快叫服务员收拾去。我去叫服务员。二哥，我跟小五正好吃饭呢，我说这饭吃的我贼笃定，咋那么笃定呢我？多吃点。蒋先生，您的客人到了。蒋总，来，美女请坐。谢谢。怎么样？我挑的这个地方还行吧？很会挑嘛，有品位。你以前住23号是吧？我记得。对。考上高中之后搬家。23号那小少爷嘛，咱们以前都那么叫他。啊，对，是这么叫我。还有别的叫法，我也听过。叫什么？都是小时候不懂事瞎说的。不错。我去接个电话，你们先吃。嗯。少说话，多吃饭。
特别喜欢吃这个贡菜。想想，哎，你在什么大学来着？海州政法大学。看是个大学教授哈。小五啊，你这是走了什么大运啊？高攀上人家？不是高攀，是我追的周姐。什么？这这边又不好受啊。好。一个也可以。你接着说。我呢能明白你的心情。好不容易把赖正天熬走了，这是可以大展身手的时候。这时候渠道中断了，你肯定是着急的。但蒋总，这生意归根结底是老歇的。你、我，包括何老大，我们都只是其中小小的棋子，只需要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就可以了，明白吗？你的意思是我刀山火海里闯了一圈，回来就让我踏踏实实的干快递啊？这是你的事情，为什么要跟我聊啊？因为你不是一个普通的传话人。又不舍得关机，接了吧。是维讲。哎，我不能听吗？行。二哥，哟，吃呢？嗯。你看我跟谁在一起呢？你们吃着呢。是啊，二哥，你过来就好了，咱们人就齐了。啊，也不对，多一个。4个。我之前跟他见过一面。上回见面的时候忘了跟他说祝他新婚快乐，替我传达一下。二哥，行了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跟美女吃饭，就这样挂了。你俩愣着干嘛呢？怎么吃啊？小五，你出来一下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小五，周姐，你上次问我那事儿，能好好吃饭吗？看什么出身下不了，别理他。行了，小五，你在江校车先走吧，今天差不多了啊，改天咱们再聚。老四喝多了，我没喝多。周姐，你结的是什么狗屁婚啊？你为了让你爸妈放心，你就随便就嫁给他了？你了解他吗？瘦能不能别吃了？你是有病啊，严斌！你了解他吗？你凭什么这么说他呀？我告诉你，我忍半天了。是你请我们来吃饭，我带他来了，饭是不是吃了？酒是不是喝了？你在干嘛？啊？我把你当朋友，你呢？你一直在为难他，你一直在为难我老公。为难他？我那是为你好。为我好你就不能这样。第一，不要作践他；第二，请你真心的祝福。我祝福你们，我祝福你们，我告诉你，我祝福。从今以后，我们就是好朋友了，以后谁也不能欺负你。
你是不舒服吗？很难受，想吐。我不知道严斌到底跟你说了什么，但那些都是过去的事儿。你还喜欢他？我不喜欢他。那你喜欢我？你不喜欢我？你喝多了。小谢，你不会说话。我们可以等你明天酒醒了以后，再来讨论这个事儿吗？你还是不喜欢我？我没有不喜欢你。你生气了？江安生，我喜欢你在我身边。江安生，回家。更不敢让你来承受。你真的想了解我吗？总是想倾尽我所有。如果严斌说的没错，我没那么好呢。多能换来片什么意思？感痛，你看伤还有多自由。江安生，秋姐，从不想看你会讨厌我吗？下头，你不要再耍酒疯了。秋姐，会想着从今以后。我爱你。若能换来相爱很久，看斑马在海洋的自在的遨游。再多一秒，什么？难过时候有没有人拥抱？被困住的是不是想要逃？你的坚强我知你还记得吗？抱歉，周姐，我好像喝多了。过期的颜料有没有扔掉？弄丢了的却还在用力找。你耳朵红了。你的脆弱我知道。我们回去吧。你还没有去看过我哥吧？后天陪我去看看他吧。哎，海生，怎么了？江先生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什么对不起啊？前天我以为是我越界了啊，是我的问题，但是今天扯平了。四哥，四哥。
江寒生，我需要一个解释。我认错人了。你认清谁了？抗焦虑。那你为什么吃这个，还长期放在车上？我不是犯人。我没有把你当犯人，但我不希望我亲近的人在欺骗我。你不想说的事情，我可以不问，但我想知道，你刚才推严彬的时候，你到底在想什么？保护你。所以，你刚才是认错了人，你认为有人会伤害我，那个人是谁？周晴，我以前执行过一些特殊的任务，容易精神紧绷。你之前在省厅，不只是研究员吧？不然他们不会让你去执行特殊的任务。你也在一线干过。具体是什么？什么任务？有纪律，不能说。周晴，我不会伤害你，也不会伤害无辜的人，不要怕，好不好？我怕什么？是我还不够了解你，江寒生。我前段时间才知道你在省厅待过，省厅里的大案子多，一线的工作不管是在哪儿，都是一样的危险。我懂。你只是有一些情绪反应，还有肌肉记忆，我能理解。不过，我可不是一般人，我是女警。以后你不要再这样了，好吗？至于罪犯，如果他们敢动我，那我就让他们见识见识警校搏击赛亚军的风采。周晴，这是你第一次主动抱我，是吗？谢谢。三哥，小五，你现在在哪儿？我现在在现场呢。身边有人吗？我现在一个人，怎么了？你现在找一个没人的地方，就你自己，别带任何人。我现在就是一个人，赶紧说吧。确定？三哥，到底怎么了？你这样弄得我还挺紧张的。你之前让我帮你打听的帮姚卫海的那个仙女，我查到了她的名字，是你丈夫江寒生。你确定吗？如果你想进一步了解的话，我建议你直接问江寒生比较好。难道他从来没有跟你透露过这件事吗？他从来都没有说过。小五，你该好好审视一下自己的婚姻了。虽然我不像老四想的那样，觉得你只有跟蒋成结婚才是对的，
但我总感觉这个江寒生出现的很奇怪。你确定你们上次相亲是你们长大之后第一次见面吗？你为什么这么问？我在省厅打听了一下江寒生，他的口碑两极分化的厉害，喜欢他的人夸他专业能力强，不喜欢他的人说他偏执冷酷，毫无人情味可言。但有一点一致的是，说他对案子的痴迷，对细节的追究远超正常警务人员，对命案血案尤其上瘾。在我看来，他是个怪胎型人物。小武啊，你们结婚也有一段时间了，你就没有感觉吗？小武，听着呢。江寒生是因为爱你和你在一起，还是有什么其他的目的？把你当作研究对象，把你当作未完结案件的切入口，还是有什么其他的原因？小武啊，三哥劝你多留点心，你太单纯了，别又爱错了人。周姐，你没有跟817幕后的人正面交手的经验，他们当年的行径足以证明他们的条件易为能练。挑衅一错，接下来就是报复。危险之性过一些特殊的人，容易精神警告。喂，小武，你还在听吗？我知道了，三哥，谢谢你啊。我这边还在忙，我先挂了。那天你打电话来告知你丢失了那块怀表，我就确定这个案子不简单。凶手杀人都是其次，他的主要目的是要向你示威，他就是想告诉你，他来找你了。小丫头，来。有什么发现吗？现场已经勘查完了，我们会进一步的去排查受害者的周围的社会关系，以及这些监控摄像头，尽早的确认他的行踪。王老师，还有什么您觉得需要做的吗？常规的勘查已经完了，现场你也看过了，你觉得还有没有其他的切入点了？凶手的作案手法非常的娴熟，一看就不是一个新手。一般在连环杀人案中，我们都会着重于凶手犯下的第一案，因为第一次作案的时候手法没有那么成熟，很容易留下一些破绽，有更多的线索，而且那个时候杀人倾向更浓烈，能够更好的找到凶手的作案动机。哎，听见没有？有问有答，啊！他不像有的人像个闷葫芦似的。每次我领他出现场，我问10句，他回答你1句就不错了，啊！我需要思考。美的你，就你会思考，我们都不会思考。送我回去。行。王老师，调查结果出来了，我第一时间给你。好，我上去了。一会儿还要回队里吧？既然是连环杀人案，相关的很多案子我都需要了解一下。志坚，有什么事吗？什么事儿啊？我怎么了？饿吗？不饿。我饿了。你想吃什么？泡面、啤酒。办案期间不能喝酒。你问的是我想吃什么，
一起随便吃点吧，正好我有事想问你。上车。小飞，小飞，好帅呀！真的，你快给我加微信，去你继续加微信。我们是他们不然咱们走吧。还是喝酒吧。我们来玩个游戏吧。